来吧，哥，听说要投资，哥，现在可以聊吗？聊聊了吧，让你们的主要负责人过来。来了。那你回避一下。不该听的不要听啊！不该听的不要听。我跟你说，我可是八把手。八把手，你大把手吧，你快点。然后这个是我做的一个项目合作计划书。行，那蒋总来介绍一下。我把蒋总叫过来，就是我跟蒋总提前说一下。汇报一下，汇报一下。蒋总有点被架空的意思、啊、不是底下的人干活嘛，我放心。但是坐聊天。胡总和徐总啊，是这样的，我们十个晴天有限公司啊，我们经友好商定，现在胡安老师和徐志胜老师以下简称乙方啊，深入了解。哎，怎么我们成乙方了？我们是甲方吧？他们是甲方，我们是合作，我们是合作方、啊，我们来调理他。啊，这重新弄，这个不是，说错了，错了。啊，花了钱，自己给自己找了个甲方。哎呀，你这个，管。哎，怎么干活的这些？我怎么？简称甲方，然后深入了解本公司项目并参与建设后，对十个晴天有限公司进行投资。嗯。投资类目，哎，怎么删掉了？投资类目包含，首先第一类是种植类，第二类是养殖类，第三是基础建设改造类，然后现阶段就我们乙方为初期起步阶段，然后我们大概需本金30万，30万，就是目前可能，但是我们具体金额我们还要再对一下，因为我们是大概给草稿，然后我们的资金占比与人力占比的比例暂定为64。就是怎么解释这个64呢？就是资金比先等一下，那咱们做饭那大勺在哪？你知道吗？不知道，这个你们这个，这我还真不知道，怎么还来搅黄自己的生意呢？这边聊着30万，跟他过来喂大勺，你这大勺再买行不行？业务真杂，我这30万不还买大勺？没有大勺。然后咱怎么来分呢？就是资金比就是占60%，然后人力比40%。那当然，老师们就是可能不能经常来这边，那么人力比40%就归于我们了。我们一共需要30万，老师按10万来投，就是占比是33%，然后算下来你们占股33%乘以60%，就是老师占股是19.8%。19.8%，对。我听懂了，10万块钱，最后收益只分给我们20%，对，就是目前是这样，对吧？对的。那你们这样的话，我们还不算是这边想卖的时候，如果想卖，是不是再加上你得就占股，可能会占少一点？就是、我们10万块钱还不包括这个地啊？哇，那么100多亩，我们那你这10万块钱包括啥？老师说，10万块钱包括这一片。除了那一片能创造什么收益？你能让人来打篮球是不是？我就问问你们，基础建设凭什么要我们收钱？不是，他之后这里是旅游观光啊。你们认真点，你们跟我说这是旅游观光，你不是马上进行改造了我们这里啊？那现在那你们的预计盈利项目有啥呀？我们乙方旗下种植团队业务为玫瑰花大棚，然后玫瑰花的成本总计人民币为99,986.8，然后玫瑰花大棚预期收益为保底，保底就是最低收入为15%。